妈祖的法器神奇猪脚，我的破壁关绕境挂的底卡哦啊，回来不用防腐剂来自然烘干，经过妈祖加持了自然烘干，啊，就是变成什么呢？不用防腐剂，不用任何盐啦、啥物防腐的物件，到目前30吨，这已经遮盖到规个拢宽乌金啊！啊，只要冰箱薄，陪同请咱的底卡都来搞遮盖遮盖。等于是阮的圣庙的一个法器同款。赤寺天地扫有什么作用？妈祖出巡的时阵，伊伫个妈祖就驾前哦，来扫除一些具有不干净或者是无形的。平常的时候，伊就是当为咱信众，啊来赐福、赐平安，啊个来消灾解厄。他都爱听着扫街哩。有较轻松，足轻松的，我脚会行，无袂行，行了会疼。摸千顺将军竟可以治病，我的脚膝盖一直都看医生也都不会好，后来也是求将军他帮我治了，回去就真的不药而愈。咱平安宫吼，这对千顺将军哦，其实阮这拢有开讲的啦。其实在地的神神啊吼，只要伊一卡手啦，是对伊咧疼，还是讲人咧无爽快，是安怎，爱拢会习惯哦，来牵咱千顺将军的手，吼啊来伊无爽快所在落来。手牵千顺将军摸身体，病痛竟然就消失，真的这么神奇吗？是哪间庙有不会腐烂的猪脚存放最久的？既然是民国56年绕境时的猪脚，可以说是神迹之一。更多妈祖庙的传奇故事，都在今天的台湾百庙。台湾有句谚语：“撒尾消妈咒”，众人簇拥轿子，跪地等待銮轿经过，等待着妈祖加持过的安心，也可能再等待奇迹。每每妈祖出巡，总吸引上万人朝圣，再再显示台湾人对妈祖信仰有多虔诚。每间妈祖庙也有不同特色。据传在台南有间妈祖庙，可是有相当特别的宝物，这宝物竟然是不会腐烂的猪脚，而且听说是妈祖出巡时一定要准备的，这是真的吗？哦，咱的宝贝就是咱内底有十几个地摊里啊，我搁兼做伊的。用宝贝代言人啦，宝贝代言人，这是什么意思？伊两下播出来，先买，我就当用伊宝贝上落。没想到猪脚可以替人祭改、驱邪避凶，甚至还有神明代言人用猪脚协助信徒祭改。而在内殿，果真看到好几只猪脚就摆在那里，怎么这么特别？这是哪间庙呢？底下是咱哦，啊，咱太阳宫。啊，咱的圣庙的一个神奇宝贝，咱太阳宫，那讲起来了吼，啊，离咱西元1659年啦吼，1659年，啊，由咱湄洲啊，咱福建有一个生理人，啊，这个生理人当时来到咱庙这，这个上殿这家吃豆的时阵，伊把伊的包啊放伫这个古井的挂顶罐，摆伫边啊吃，用餐，啊，用餐煞的时阵吼。要离开煞，安怎关关袂起来？拍开看，一尊四寸的七宝堂的圣庙，咱湄洲岛来的哦，的圣庙七宝堂的圣庙，大家经常提圣杯来甲清洗，哦，啊，是毋是圣庙要自家担遮？哦，啊，若是的话，才数圣杯安尼连线过来圣像杯，啊，表示讲啊圣庙要来这个所在，甲今年拄啊365年。原来不会腐烂的猪脚是夏家东泰安宫妈祖的神奇宝贝。台湾百庙拍过那么多间的妈祖庙，还是第一次见到内殿里摆放着猪脚的妈祖庙，而这猪脚还能替信众消灾解厄，真的是很特别。而说到夏家东泰安宫，主神是天上圣母，当地人又称家东妈。当初家东妈决定在此发位的过程也相当传奇。泰安宫建庙至今已经超过360年，几百年来守护庄头，没想到过了几百年的现在，家东妈竟然透过机身告诉众人一个秘密。有机器的时阵，圣庙降价落来，阿家咧讲，这个古镇是一个黄梁山
的龙穴位，哦，啊，咱信庙就是要爱伫这个黄牛山的龙穴位。啊，同时咱即阵信庙啊，尾啊，阮有甲请示祖灵是为啊湄洲岛啊，咱的湄洲祖庙来的灵哦。啊，伊嘛是黄袍加身的即阵的信庙。哦，你看咱内底信庙是拢穿黄袍，唔是紫色的，拢穿黄袍的信庙。只拢讲做家丹嘛，哦，啊，咱的信庙因缘就为遮来。原来家东妈早就选好这块黄梁伞地里，镇殿妈祖所在的位置就是当时那口古井。随着庙体重建，镇殿的风水保卫依然没有改变。坐镇上百年，看顾各庄头的子民，因灵验非常，香火日盛，信徒日增。不过我们很好奇，现在还能看到那尊七宝童的精神吗？中尊这尊咱镇殿大妈。啊，就是咱开基的四尊七宝堂的圣庙，进入伫咱的大妈巴肚内底，毛人讲妈中妈，吼、哦、啊，伊就是365年来，拢坐伫这个古井顶冠，无论阮的庙安怎重建安怎起，伊就是拢这个位，就是伊的正位。原来这尊七宝童妈祖很早之前就封存在了镇殿大妈的肚子里，没有人看过这尊金身，那要怎么确定这尊从湄洲渡海来台的妈祖真的就在镇殿大妈的肚子里呢？因为我在请镇殿大妈已经请三届过了啦，啊，你请的时阵，你抱的时阵拢听你哭的声啦，因为咧讲内底就是物件，啊，大家哭，伊拢哄死啊，拢鬼拢哄起啊。啊，所以你抱伊喺内底温泉，你准无念啊，啊，拢会哭啊。咱伫大陆过来，迄阵七宝堂我入伊温泉内底诶，巴肚内底。透过庙公请出镇殿大妈时听到的声响，借此证明七宝童妈祖应该真的就在镇殿大妈的肚子里。而庙公在庙内服务多年，怎么会只请过三次镇殿大妈呢？原来请出镇殿大妈的时间点是每4年一次的绕境，绕境范围涵盖台南市以及嘉义县共59处庄头。咱的信庙啊，离咱家吼，台南市的新营后壁北河东山，较早这乡镇啊，即马这区吼，台南直辖市啊这区，啊加嘉义县的最上乡六草乡，啊拢总有6个乡镇。区啊，拢总59间宫庙哦，啊，这是阮等于是咱啊南营啊，咱六乡镇内底信仰中心啦，哦啊，第一个上大的妈祖庙，咱进这个所在，即马做台南市，离较早才叫做朱楼，朱楼就是嘉义县，啊，所以自较早因为在咱台湾的行政区划分，离新营及水溪以北拢属于。家己的主楼，咱遮较早做主楼，啊，因为较尾啊，为着要行政区划分，嘉义县甲台南市、台南县，怎啊甲集水溪刷来北江溪、八掌溪，啊，所以阮即马6个乡镇区内底煞涵盖2个县市，阮也做36庄，啊，今已经扩展到59间庙，哦，这是阮进目前的管理的范围之内吼。泰安宫可谓昔日台南县中诸多妈祖庙中辖域最广的庙宇，不仅是夏家东的庄庙，同时也是清出夏家东堡36庄的信仰中心，信徒遍及各区，堪称南营第一妈祖庙，相当灵感。这是一个务农的所在啦，哈，阮家东嘉南平原拢静谧，哦，啊，咱的五谷嘛是拢。来求来，拢是非常敏感嘛，哦，啊，大家拢安尼，而且规个是阮六乡镇的信仰的一个信仰中心安尼。俺妈做做敏感的呢，迄就较早的时阵，阮遐老伯哦，迄阵阮正吼，我着瘟疫啊，人讲话就做瘟啊，啊，都过日本人哦，胃潮缩起来，啊，阮遐老伯哦。怎啊？偷走啊！偷扔出来，来将妈祖无入面。啊，妈祖无入面啊，完整个平静啊。安尼，这哎，这条属实嘞。这较早完整个老婆在讲啊，做人干。
家东妈的传奇代代相传，当地居民无不虔诚朝拜。而下家东泰安宫位于后壁区，是嘉南平原的粮仓之一，种植面积广阔，用心出好米，家东妈也成了农民的心灵慰藉。那我们一开始看到的猪脚有什么作用吗？后壁关这个植物跟一般人啊，寺庙的出巡，妈祖的出巡，拢讲做保庇啊。啊，咱遮咱妈祖人民的叫做破壁关，申请啊黄山哦，啊黄石大对棒哦，啊前后对棒哦，啊又爱个请迄个啊邀请啊白色的摇滚哦，啊正平爱甲咱的地卡哦，啊倒平啊甲上咱的火炉，啊一个火炉内底堆着咱的寺庙的。神丹啊，个十二丛的韭菜啊，代表十二个月哦啊，会当予比如信众啊，入入平安哦，吉祥如意安尼哦啊，李兆正啊，伊个手艺啊，马鞭啊，李兆正的时间啊，算咱的性庙啊，嘉靖的四位官同款啦吼，那咧进行中间啊，咱的破壁关。会当扫除一挂，即个天气开落扫除一挂即个啊有形无形歹的物件有诶吼，破壁关会去甲处理。啊，伫这段绕境期间吼，啊，只要有人啊信上啦，还是啊身体无爽快安那，啊破壁关嘛拢会甲处理，哦，会甲热热收收咧，吼，嘛用地卡起来甲收收热热咧。破壁关特殊的造型是泰安宫独有的特色。破壁关走在銮轿前当引导官，手持马鞭为妈祖排除一切有形与无形的障碍，护卫天上圣母的銮驾能够顺利前进。绕境队伍行进中，若遇有突发状况，破壁关会随即请出猪脚为其祭改，以葫芦里仙丹使之服下，并以韭菜往身上挥一挥，患者即不药而愈。而挂在破壁关腰际的，那就是泰安宫的神奇宝贝猪脚了。这真神奇的讲，不是大家想那内殿有咧拜猪脚哦，不是阮的妈祖爱食猪脚啦，哦，这是阮的破壁关每绕境挂的猪脚哦，啊，回来无用防腐剂来自然烘干，经过妈祖加持了后，自然烘干啊，就是变成即嘛呢？啊，伊便要出巡，伊会去交代阮的猪脚伯啊。啊，去要用偌大个寸尺，啊，用低个针卡，啊，要用偌济，啊，用温体个，袂使用冷冻个，吼，啊，冻干去取转来，啊，有通去绕境。猪脚是出巡绕境首日早晨献取，有一定的吉祥尺寸，尺寸都是圣母指示。每次举香活动不论几天，绕境结束后，破壁关腰上的猪脚均供奉在泰安宫内殿。猪脚会自然风干而不腐败，蚊虫不侵。保存最久的是民国56年，目前以红布包裹供奉在大妈脚边，是泰安宫的镇宫之宝。只要获得圣母三圣杯，可用神奇猪脚为信徒收金。凡是患难病痛、小孩惊吓啼哭，皆能消灾难、解厄运。啊，人来告别，人有需要，阿妈做啊，来个收件祭拜吼。啊，拢会啊，只要冰箱布杯，拢会请咱的猪脚落来甲祭拜那个，等于是阮的圣庙的一个法器同款啦。无用防腐剂，无用任何盐啦、啥物防腐的物件。到目前30天，这已经祭拜甲规个拢翻乌金嘛。迄较早一个含乌瓜来咧做戏的，啊，伫内底咧做了，同我入来拜拜，啊，都咧艰苦都拍落去，啊，上啊无布啊。我来去请姨妈做，爷爷底下来个落落就好呀。近十只猪脚放在内殿，真的没有腐败，也没有任何味道，相当神奇。主委更取下两只特别乌亮的猪脚，让我们近距离观看。这两只民国82年、83年的猪脚，是庙内最常用来祭改的猪脚。庙公作为家东妈的代言人，替信众用猪脚消灾解厄已经数十年，能够替妈祖服务，帮助信众处理疑难杂症，对他来说也是一种欣慰。我就感觉讲，我替妈祖服务更多啊，有迄个观念啦，正义感啦，就是真的讲替做安慰，
啊，别人也偌好势，啊有好，安尼阁愈好啦。替伊代言人的啦，啊是讲咱替伊做是袂使讲着咱有啥物回扣啦，是算讲咱着主要诚心要去啊斗用安尼经营咧。平常的时候，伊就是当为咱信众，啊来赐福、赐平安。他都爱听着少个哩，安尼拍牌，敢无感觉？有较轻松，足轻松的，我较会行。沉浸在主角的神奇魅力时，泰安宫突然敲钟擂鼓，接着看到两只扫帚被人恭敬地请到庙内，甚至还请进了内殿。这是特殊的法器吗？这个两只天地扫就是代表妈祖本身的教位，所以讲妈祖天地扫要回来的时候，它就代表妈祖回来在我们本庙，等于是它的分身，所以说我们庙这边也会靠近旅客，表示欢迎他回来到这边。天地煞供养哦，从多讲的就是有两种啊，一种就是妈祖出巡的时阵，伊伫个妈祖就驾前哦，来扫除一些具有不干净或者是无形的哦的东西，啊，好妈祖哦本身也叫会当作顺利来完成哦，迄出巡绕境的迄个活动的任务啦。啊，另外就是讲，平常的时候，伊就是会当为咱信众，啊来赐福、赐平安，啊个来消灾解厄。原来天地嫂可以赐福、赐平安，甚至还可以消灾解厄。那天地嫂怎么会供奉在开天宫呢？妈祖婆出巡，要过大陆，吼啊，所以阮需要两支天地嫂，伊指定阮开天宫。就爱有人去买，吼，啊，我就去买回来，放太阳宫，我做去米酒。啊，阮回来了后，吼，阮回来了后，这个天地嫂呢，吼，妈祖婆哦，就讲要祝福开天宫，吼，啊，阮就啊请示，吼，看是要放对，讲要放阮三家开天宫，啊，阮就请到，阮足欢喜的。非常的欢喜，因为阮拢是规庄拢对妈祖婆非常的虔诚，吼啊！听到天地嫂要祝福三家啊，算好开天宫的时阵，阮大家拢拍扑克欢迎。嘉义县鹿草乡也是家东妈的管辖范围，他特别指示，平常天地嫂就供奉在开天宫，替信众消灾解厄的场所也是在开天宫。或许是家东妈的灵感，天地嫂请到泰安宫时，庙内正好有两名信众，让我们亲眼见证天地嫂神威。家东妈，天地嫂，给你祝福，祝平安，来接过来。给你消灾解厄，事事无灾，让你一切顺利，身体健康。咱普通咧受惊人，较早有咧讲吼，惊三后四啦，吼，惊着无代志啦。因为咱普通吼，若在受惊往不好的东西的时候，是要往下，不是就是往下把它扫掉。所以讲天地扫咧扫的时候，它都是由上往下在扫。啊，你若变讲会扫臭，就是讲，就是把它的晦气啦，一些不好的，哦，啊，把它扫掉。啊，你说那个，一个腰啦、酸啦，吼，还是脚酸、脚疼，或者是有开刀的地方，迄洗妈做特别在加持，把它的力量发挥到最大。天地嫂就等同于家东妈的分身，当天地嫂轻拍身体，得回答收到。
才能确实接收到天上圣母赐予的福气。于是我们马上询问了信众是否真的有效。我脚都无爽快啊！我就是这只脚，一冬一个月过三日。啊，足痛啊！拢痛到痛到袂困啊！嘿啦，拢痛到袂困着，足痛苦啊！头拄仔听到手甲你安尼拍拍，敢有感觉？有较轻松，足轻松的，我脚会行。无袂行，行了会疼。有影，妈祖足灵感的，这个会甲当太阳宫的妈祖过，真好真牛。哦，真正救世足第一的。我想讲甲行看卖影，还佫真正。我行到遐还佫拜拜，佫行倒转来。安尼，哟，真正妈祖婆有咧疼惜我。我就是真正吼。龙骨要开刀，啊！我有来个妈祖娘娘，啊！那个拜拜公保庇我开刀顺利安尼。啊！我开起吼，哎，龙骨吼，然后粘连落去了，拢接触个，哎呀！啊！我开五百，啊！开五百吼，啊！开到足好势，啊！医术也足耐心，看迄遐个遐。接触个个龙骨，还佫个叫好势，啊，即摆我好好啊。吴阿嬷在经过天地嫂的赐福后，竟奇迹似的，不需依赖助行器也能行走自如，自己也不敢相信，直呼家东妈实在太灵感。黄阿伯在经过家东妈加持后，开过刀的脊椎也舒服多了。信仰不但提供支持与安慰，搭配医生的治疗，更是带给人们信心，克服病痛。而这不就是信仰最重要的力量吗？泰安宫是夏家东36庄的信仰中心，在庄内还有另一间庙，也是当地重要的信仰中心——金钟庙，主神是乐府大元帅。当初会建庙，是因为居民发现田间的稻作常在夜间被不明动物吃掉，造成农损。轮班守夜后，发现是一头白马在作怪。在向泰安宫的妈祖请示后，得到指示要立一座乐府大元帅的木牌祭拜，由元帅与结拜兄弟协力收服白马，并纳为脚力来辅佐神灵。后来果然白马就不再出现。因此，庙里除了主神乐府大元帅外，也有马君爷的神像，见证了这个传说。而在金钟庙最特别的就是签诗，这可是金钟庙独一无二的藏头签。那这组签诗怎么来的呢？据说最早可追溯到清朝时期。较早是三年，啊，三年迄阵的可是有反清复明嘛，好一寡人士到来遮嘛。啊，走来遮了后，就是讲听嘛是听因讲啊，吼、哦，这嘛是买就无法度证实啊。啊，就听因讲是讲啊，就来的时阵哦，来走来遮，啊，土口这一三年，啊，所以伊就是遮，讲秘伫一个新地下，伊走了，人家就讲啊，遐内底有僵尸，吼、哦，啊就提来讲，哇，原来就是遮写写僵尸啊，吼吼，安尼啊。啊！但是这较早讲要有原版啦，我听讲要有原版啦，但是原版到底是安怎无去，唔知影。僧侣在某日不告而别后，留下的物品就是多首七言绝句。各签诗的第一个字照顺序排列，就会形成以下句子：台湾府诸罗县北路夏家东五木月圣王灵感签诗等6首绝句，其中隐含了庙宇的所在地。奉祀主神、信徒求签方式及星辰择灵等短文，整理后共有56首，最后就变成庙中的藏头签。与一般庙宇常见的60甲子签不同，56首藏头诗加上大吉跟小喜，就成了金钟庙独一无二的58首签诗。举凡士农工商各行各业前来问卜求签，咨问庄稼农作运途及考试等，均是灵验准确。金钟庙的庙公就跟我们分享，
早年有一对兄弟前来庙里求签，却得出截然不同的结果。时间上不可考啊！啊，是真个是听人讲是讲，啊，两兄弟来这抽签，哦，啊，一个抽就是上签，啊，一个就是下签，啊，是讲啊，咱咧奇怪，啊，两个拢白白正模啊，啊，那会讲有，啊，我抽个拢只抽是抽上签，你抽是抽就下签，拢正共款，当时正，拢做一伙，吼、哦。安那奇怪，安那抽签了差别真多，哦，啊尾啊正到了你收成的时阵啦，收成的就是讲，啊因大兄就先收起来，先收起来拢收好啊，哦，啊已经拢入仓啊，啊了后就是啊小弟同款，伊讲啊伊就亲戚来找伊，朋友来找伊，哦，啊就啊伊讲啊我慢慢一工啊，才系啦，哦再来收啊。啊，就挂挂啊，吼，挂挂伫遐咧晒，所以哇，落大雨啊，吼，落大雨了，开始水就淹起来，规拢个扫掉去，吼，扫掉规拢无收成啊，啊，结果又啊，原来就是安尼哦。金钟庙的特有签师，再加上拥有神奇宝贝的家东妈，让夏家东36庄发展出了在地的信仰文化。而同样在台南，另一个地方也有属于自己的妈祖信仰。当我们踏进这间历史超过300年的妈祖庙时，看到的是这个让人惊奇的画面。肩膀大，哇，我头发这一点，好，膝盖。千顺将军哦，其实阮这拢有开光的啦。有的人会感觉讲啊，迄有开光的话，有神灵伊内底，敢那对伊无尊敬，但是捌甲伊，唔会，其实伊 OK， 无啥物问题啦。当我们踏进这间历史超过300年的妈祖庙时，看到的是这个让人惊奇的画面。肩膀大，哇，我头发这一点，好，膝盖，好 ，OK。咦，怎么会把神将的手一下放在自己的头上，一下又放在身上呢？这是在做什么啊？因为之前老人家他有说过，说千里眼顺风耳将军，他们对这个东西话，可能这个治病的话蛮有效的，所以每次我们来的话，拜拜的话，一定会留他的手去看你身体哪个地方不舒服，帮你抚摸摸，效果现在还不错。所以每次来的话，就要请他帮忙那个消除一下你那个筋骨上的一些不舒服的地方，这样子。非常有感觉，对，因为我的脚膝盖一直都。看医生也都不会好，后来也是求将军他帮我治了，回去就真的不药而愈，很神奇。对对对，咱平安宫吼，这对千顺将军哦，其实阮这拢有开光的啦。其实开光的意思就是讲，其实迄种心灵伫内底啦吼。啊，当然较特殊的所在就是讲，这位当时开始，其实阮嘛无有人去考证，就是讲。在地的神神啊吼，只要伊一卡手啦，是对伊咧疼，还是讲人咧无爽快，是安怎？啊，因拢会习惯吼，来牵咱千顺将军的手，啊来伊无爽快所在乱乱。有的人会感觉讲啊，迄有开光的话，有神灵伊内底，敢那对伊无尊敬，但是捌甲伊，唔会，其实伊 OK， 无啥物问题啦。我们仔细观察千顺将军，看到手部其实已经有些斑驳，有想过要更换吗？两尊神尊，你也较注意看因的手哦，其实拢真正热到拢邋遢啊！吼，曾经我捌讲要甲伯伯讲哦，啊吼，安尼是毋是有哪久啊？想讲要当作文物甲收藏起来嘛吼。啊，不过阮将军无来哦，甲伯伯拢抱无背哦，啊，尾啊一直问到尾就是伊的讲法就是头袂使甲换，但是身躯、脚手，你要甲安怎甲换拢无要紧，伊嘛是要。好这的神神哦，来牵伊的手，啊，好有这的神神，这是可能伊对咱这的神神的一个好友的方式啦，哈。拥有近百年历史的千顺将军，不想跟信徒有距离，即便身上有些小伤，也想要在第一线保佑信众。但如果有任何病痛，还是得立即就医治疗才最恰当。而有这么特别文化的，就是位在台南六甲的恒安宫。
地心公的司机吼来台湾的时阵吼，啊，伊到1661年入来嘛吼，啊，伊所面临到第一个难题就是爱找娘婿嘛吼，啊，所以伊是对着陈永华将军吼，啊，一直为德芳来海家入来的时阵，啊，来找来这个所在。当然，迄阵啊要开垦的时阵，有一挂军，一挂民吼，你有咱迄个中国那边的泉州漳，迄个漳州的百姓啊，做伙来遮开垦。来遮的时阵，算趁食了会使，啊，伫1666年的时阵，才开始起庙室啊，安尼。护军来台的梅州妈祖神像就此安奉在六甲，接受军民参拜。小庙的庙体建筑也有小亮点。六甲有一个特色，就是讲咱这大家球土、红土，所以适合烧香。嘿，啊，所以要简单讲起来，就是讲咱这间庙其实伫台湾内底吼，算足早起迄种遐顶，就是遐起遐的庙，绝对是很早很早。六甲是曾经生产砖瓦的建筑业重镇，使得恒安宫的屋顶是当年全台少见的砖瓦建材。而恒安宫经历几次修建，甚至一度惨遭祝融。现在庙宇是民国88年重建的样貌，主神是天上圣母，也称护军妈。庙内有大妈、二妈以及三妈，三尊妈祖各有特色。开基短妈吼。开基大妈，伊就是含咱赤山岩吼，诶，佛祖嘛吼，其实伫咱六甲区有一个迄落台南市场民宿，啊，迄就是叫做大区三角头吼，大区三角头啊，伊会请不少尊，伊个请的主角就是咱赤山岩老姨嘛，啊，佮含阮的开基大妈，啊，讲简单讲起来就是讲，阮开基大妈就是含咱赤山岩佛祖吼，伊应该是山区迄两里吼。算讲足照顾迄能力的，算等于迄能力的守护神嘛。啊，大妈给阮的感觉就是讲，伊就是想要较慈悲、较慈祥迄落款安尼就对啦。啊，你像阮的开基姨妈来讲，伊就较属于迄种哦正道的就对啦，算讲吼较骁勇善战类型的就对啦吼。啊，像咱安尼讲，因为阮开基姨妈吼，伊的坐骑啊，阮嘛是。你甲晚上的规定哦，拢无甲，主要是讲哦，因为晚上的时阵，他后面的座椅是坐一只虎，一只虎皮的。那以阮来讲，姨妈的属性就是较属于迄种较严厉安尼哦，啊，不过伊就是迄个较严格迄个款安尼对，啊，不过嘛是足听话啦。怎么知道二妈是既严厉又疼信徒呢？在庙方第一次请示二妈，想要拍摄她的虎皮时，是被拒绝的。在值了第二次后，二妈才同意掀起神衣让我们拍摄，现场见证了二妈的个性。那么至于开基三妈呢？总干事说她是最支持鼓励委员的。三妈的话，其实开基三妈算真正较久啦吼。啊，开基三妈，伊予阮的感觉就是讲，伊拢会鼓励阮，啥物代志拢去尝试无要紧。只要不是做歹，啊，你都去尝试，拢无差。就是有当时啊，阮是安怎讲？就是讲有当时啊，阮的要做啥物代志，也是包括阮的小编这边啊，文创上也要下的时阵，其实拢会来干问。啊，问的时阵，就是他都没只要无讲盖离谱的吼，阿姨都 OK， 去做一做啊，反正就多方尝试。咱定点妈来讲吼，其实较特殊的所在就是讲，伊迄个雕刻的手法吼，你若讲直入阮的庙内吼，你若看向定点妈吼，啊，你甲看哦，伊就敢若讲你伫每一个角度你甲看吼，好像伊就是咧，伊嘛咧甲你看，啊，而且伊都面带微笑，你徛伊对伊啊，伊任何一个角度，啊，你甲看，伊就是咧甲你微笑。无论时局如何变化，妈祖慈祥的笑容始终没有改变，细察着众生的苦难，救民救苦的心同样未变，帮助信徒度过生死关头。这位洪先生曾是恒安宫的委员，他的儿子在几年前曾经发生重大车祸，住院将近一个月。当下的时阵，我含伊妈妈伫遐为着妈祖庙的活动，伫遐咧做工，伫庙埕咧做工课。哦，俺安慰员去接到分驻所的电话，讲因囝哦，还发生着足严重的车祸，啊，即摆人送去疗养机美。
伊迄是有话伊讲是伊弄一个北来出来，吼、哦，啊伊讲伊从赶紧对迄、那个下边哩讲哦，先来止血看止会掉未，啊无当止得爱开刀，啊多有尾啊多止血有，然后止了有掉，吼、哦，无继续出来。当下真诶，伊甲讲了，我来甲咱庙内咱妈祖报吼、哦，你要去大陆进呢，无要紧，即我会当来甲伊完成。但是咱委婉这个囡仔，你无论如何吼，爱甲救我倒转来吼、哦。啊，我知影你身躯顶，你为79年为大陆祖庙吼，有挂一个香火袋啊过来吼、哦，啊，这个香火袋啊，你先互我绑起来。予咱安徽县的囝，吼来个护身，吼来个庇佑，庇佑伊人，吼平安来脱险。对阮来讲，开始1952年开始卖。1810年。1911年，妈祖咧到到家事哦。哈妈祖咧庇佑啊，生意较好啦。梅州妈慈悲，同意将身上的香火袋给洪伟元儿子放在病床上。伟元儿子在加护病房3天，普通病房待了17天，总共20天后，终于顺利出院。而他也发挥料理专长，庙内的平安宴都由伟元的儿子负责，以答谢妈祖的救命之恩。恒安宫神奇的事迹还不止救苦救难。庙宇直出立脚可能有听过，但倒下成了圣脚，您有听说过吗？总干事跟我们说，那次呢，大家准备前往澎湖天后宫参访，不料在拜拜时竟直出了立脚。其实那一天早上，那个朋友宫那边的撮主一撮撮蛋的，同我形容讲讲哦，你唔免先来，阮先过来，安尼好，伊介撮120人啊。我那时候早上我们有接到消息，其实只有我跟我们公关，阮公关组长知影吼，啊，我讲好好啊，啊无看要安怎来安排就对啊吼。啊，结果迄个波，阮那个委员吼，算15:30，啊要甲烧金，要甲化金的时间，要甲拨化金，看会当化金的，怎啊卡杯？直出立脚的几率非常低，通常被视为神明有事要对信众说，因此直到后也要慎重其事的面对。委员们告知刚回庙的总干事这件事情，他心里就浮现了这个想法。我有一个底，我就刚刚讲啊，是不是你要讲听候讲啊，要来要先来，我那边去，伊免先来访问的这件代志，啊，主要庙里这边爱好好啊，甲处理安尼。我入来的时阵，我就先甲问讲这件代志，我就甲报告讲你是不是要讲这件代志。啊！甲确认伊有去内底啊，甲拨了现象杯啊，嘛是搁围起来哦。啊，结果我当去食一个物件，啊，回来的时阵人就敲我讲，哎，总干事杯倒落啊，上杯啦。啊，所以有当时啊，这就很巧合，就是你要说巧合也蛮神奇的啦，哎呀，啊，就是伊只是要让你知影讲，你爱我们要对阮拢的人提爱好好啊。做一个安排安尼就对啦，袂使漏开，简单讲是袂使漏开安尼就对啦。妈祖婆交代，委员们必须谨慎的招待有功。不久立脚呢就自然倒下，成了圣脚。那次两宫的交流，宾主尽欢，感叹妈祖的神威灵感。身为六甲地区的知名老庙，恒安宫除了说不完的故事，庙里也有许多代表六甲文化的景致，像是供桌上的这些花。庙方跟我们说，走在六甲的各个庙宇，一定会看到满满的火鹤花，这是为什么呢？我们来到一处培养火鹤花的温室，这里不但是供花给恒安宫的花农，更曾经是庙内某一年的炉主，还感受过妈祖的灵感。种植花卉的陈阿贝跟我们说，六甲可以说是全台最大的火鹤花产地。六甲差不多是30个有啦，那以面积是目前是六甲上多，六甲差不多50几家。那以外销是因为本是较爱白色的，咱本岛是爱红色系的。
六甲是全台最大的火鹤花产地，在栽种的过程中对土地的负担很小，可以永续绿化，主要外销到日本。陈阿贝的花圃充满各种颜色的火鹤花，红色、白色以及粉色通通都有。而拿到庙里的花，则是农民淘汰或是次级的花卉，就会拿来供佛。进前那边有种种较侪时阵，啊，算咱卖去，啊，有春吼，啊，是讲品质较无遐好啊吼，会当互妈祖看，妈拢摕去遐闻茶的啦，拢安尼啦，算遐可以的啦，算较次级的就对了，啊，毋过是还阁会使的啦。不但提供火鹤花到恒安宫，夫妻俩更是某一年的炉主。我们问，直到了炉主，生活有没有什么变化呢？夫妻俩脸上都出现了笑容。本来我无啥咧信这啦，啊，结果我一个挂了炉主了，讲，那时候细个有一个囝仔呢，一挂种经济啦，吼，哦，经济啦，然后一挂身体方面哦，那时候有细个。虽然直到炉主对他们的经济各方面都有注意，但也是在担任炉主期间发生难以解释的事情。因为阮跋着炉主，人去跋，阮无伫遐啦。啊，跋着炉主，阮倒咧转，伫这边咧转七个摇啊，对无吼？啊，伊来讲，阮都讲好啊，吼，炉主好。啊了，即马，伊若咧拜拜咧创啥，我都拢有去。俺都算咧有幸，伊第一界坐外口吼，阮老公无去啦。啊，就想讲，因妈祖伯就讲吼。那无用，免去。嘛，咱想楼主，人讲楼主一定爱去。嘛，甲问几下，甲伊拢讲唔免啦，恁唔免来，无要紧，阮当我无去。啊，隔天要坐庄内啦，甲庄内的时阵吼，我算去永远迄个早啊，想讲迄个早人要坐啦，甲庄内。啊，正安尼困哦，天光哦爬袂起啊，拢戆哦。你毋知我当拢戆，拢爬袂起，夹袂起，当我去用白溜落来，用白，当我去开门叫我老公吼叫较紧，我讲啊，来甲，因为透早起爱甲妈祖点香。我当遐点香，甲讲讲，你个无必要啊，好好就对啦吼。啊，我带当可以去叫因洗妆啊。啊，真正吼香点了了就好啊。好了一个，我当再去妈祖庙，刚去跳妆也免洗妆啊。就安尼啊，过来了，我就大概逐个月初十五，我就拢会去拜拜啦。同样受到妈祖庇佑的，还有位在恒安宫庙城前的这摊串冰店，长长的排队人潮，完全能够感受到这家店人气有多高。我们刚才是从嘉义过来的，特别来，本来是走纵贯路，特地又弯进来，说再来吃个冰。这摊冰店的人气怎么会这么高呢？从冰店的历史开始说起的话，可是早在了民国二年就有这家冰店，也就是现任老板毛应贤的阿公所创立的。所以我阿公开始，民国二年开始卖，111年了，我第三代。阿舅妈做第四代，上大的就特色啊，特别加米地粉啊，还是要加杨桃凤梨啊，迄种较古早味的啦。荤粿啊，粉条啊，阿姨啊，红豆粒豆、大豆啊，都可以啊，拢可以做诶。透明柜里面装的常见配料，红豆、绿豆、荤粿等，都是老板亲自制作。汤圆呢，则是在现场手工现戳现煮。揉好长形面团后，老板的快手将面团分成了一颗颗的汤圆，下锅滚煮。刚煮好热腾腾的软糯汤圆，遇上了清凉的刨冰，变成了微温 Q 弹的口感。一碗冰的配料是相当丰富，不能忘记的就是请老板加上几匙面茶粉哦。你这种改用的糖拢改过的。啊，你敢会淋迄面的？我就想爱食面的，这人做音啊哦，想咧食诶，想咧回味一下小时候呢，放放好食啊咯，食咧有迄、那个。囡仔时代咧食迄个味道呢？当然好吃啊！我们有时候会特地骑车子，为了吃冰来再回去。因为我现在住台南，啊，有时候就是只要有路过这里啊，一定会来吃。我喜欢吃红豆、绿豆、荤粿，它冬天有营养，啊，它还有很多啊。
冰店最开始创设在六甲市场内，因为市场暂时迁到恒安宫的庙城，就此留下营业至今。在庙城前已经经营了数十年。贵家他的厂，我爸爸的厂有七十年了，七十年了。嗯，但我也未过未过六几冬啊，少年未甲老啊。有哦，妈祖未，妈祖咧到家事啊。有妈祖咧，比如啊，生意较好啦。从一个小小的摊位开始，至今卖了上百年，冰店的故事还在继续。就如同妈祖也在这块土地上守护上百年，不论时代怎么变迁，不变的是人们对于妈祖虔诚的信仰，也是台湾这块土地另一面美丽的人文风景。